吃完这道啤酒鸭，记得最好不要开车哦。香辣的鸭肉，入味的魔芋，通通都在唤醒你的食欲。鸭肉用姜片料酒焯水，来上大量的姜片和蒜粒，将鸭肉的水分炒干，并且逼出油脂来。一勺豆瓣酱，加上生抽、老抽，再来一碗大料，翻炒出香味。倒上一整罐的啤酒，加点水，盖盖焖煮半个小时以后，再加入魔芋。我真的太喜欢吃魔芋了，包括那种放在小龙虾里的魔芋也巨好吃。最后盐、鸡精调味，出锅前撒上青红辣椒、大蒜叶，真的太绝了。汤汁呢也吸收得刚刚好，鸭肉香香辣辣的，还有点淡淡的酒香，魔芋小块嫩滑，超级细腻入味。你说馋不馋？